大家好，欢迎来到小不点开放实验室。今天是22期的小不点开放实验室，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个3D 打印那点事儿这本书里面的一个创意，就是线性魔方。我们平常在生活中见过很多魔方，3阶的、4阶的、7阶的或者三角等等，但是它们的玩法呢都是一样的，就是通过旋转来让颜色恢复一致，是吧？那么到底魔方还有没有新的花样呢？今天我们就教大家用3D 打印来做这么一个突破性的设计，让我们大家脑洞大开啊，做这么一个线性魔方。这个例子在我们书上也有，它最后的打开是这样的，非常的奇葩，但它也能够通过旋转恢复成这样的一个形状，恢复这样的形状。我们一般的魔方呢，我们刚才也说了，只是旋转，所以它里面的是没有颜色的，内壁是没有颜色的，对不对？它出不来嘛。但是我们这个魔方呢，它的好处是因为它能够拉开，所以它里面还有颜色。我们可以大家看一下，是有颜色的。那么这个颜色的话，其实可以起到一个干扰作用，对不对？所以它会让这个魔方难度会大大增加。那么这就是我们这里的一个挑战。那么它的这个创意的一个奥妙或者机关在什么地方呢？我们可以看一看啊。先打开这任何一条，掰开任何一个地方，我们可以用力拉一下，我们发现它是个小方块，所以我们这个创意魔方其实是有27个这样的小方块拼接而成的，用小连接杆连接而成的，这是我们的一个设计的原理。等会儿呢，我们也可以做一个实验来比较我们这个线性魔方和传统魔方它玩法的一个对比，我们来恢复啊，看它怎么样。然后呢，如果大家有兴趣呢，也可以设计自己的一个魔方，然后来尝试一下里面的难度或者它的趣味性到底强不强。而且呢，可以增加不同的形状哦，因为你可以设计成这样的4阶的、这样的7阶的，或者是其他形状的，然后呢来进行恢复，这样它的玩法可能会更加多样丰富。欢迎大家进行尝试挑战。嘿嘿嘿，别急着关了，我还有2个重要的预告。首先呢，第一个预告是小不点开放实验室推出了一档新的栏目，叫点个开讲。上周呢已经上线了，大家可以登录优酷搜索小不点开放实验室来找到这一档栏目。
点课开讲呢，主要是跟大家分享3D打印技术方面的知识的。第二个预告呢是一个活动，我们叫品质315，让科技更生动的活动。因为小不点极客社区呢一直努力推动中国3D打印行业的一个行业正能量，让行业健康的发展，所以我们联合很多媒体和厂家做了这么一次3D打印品质315，让科技更生动的活动。大家如果对这个活动有兴趣的话，可以登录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来了解活动的所有情况，里面有很多奖品等待大家哟，像打印机、打印笔、个性 U 盘、二维码等等，非常丰富的奖品等着大家来领取。在这里呢，我们也特别感谢对这个活动进行媒体报道的行业同仁们，像3D 时空、天工社、3D 虎、南极熊、达音娜等这些行业媒体的大力支持，也非常感谢这个厂家对我们这个活动的大力支持，像汇财、双力等这些企业的赞助，非常感谢他们的一个付出。最后呢，祝这个活动呢圆满成功，谢谢大家。开始。嘿嘿嘿，别急着关了。别动，我让我现在讲，刚一会读了。嘿嘿嘿，别急着，嘿嘿嘿，别急着关了，我还有2个重要的预告。推就，哎，35号时间又不对，我就练笔厚一点。嘿嘿嘿，别急着关了，我这